大家好，欢迎收听光头熊猫的科技圈新闻播报。今天是2026年2月6日，星期五，又到周末了。我们来看看这两天有哪些科技新闻。一 AI 的崛起如何影响印度的 IT 服务业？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催眠节目常聊 AI 和 IT，访上的常客不是美国就是中国，印度反而提的不多。但过去两天，印度股市的 Nifty AI-IT 指数突然跳水，前天一天跌了6%，创下6年来最惨记录。昨天又补跌了0.6%，这到底发生了什么？难道是孙悟空的金箍棒扫过去了，还是川普又搞了什么幺蛾子？都不是，真正的导火索是 Anthropic 和 Palantir 最近展示的自动化能力升级，直接撞上了印度 IT 服务业的命门。于是问题来了， AI 到底动了谁的奶酪？为什么印度 IT 会如此紧张？这波震荡是短期情绪还是结构性拐点？要理解这一点呢，我们得先从印度 IT 的商业模式说起。印度 IT 行业的核心盈利模式不是咨询，也不是产品，而是应用服务，也就是应用开发、维护、迁移、测试等典型的人力密集型业务。对很多印度 IT 巨头来说，这部分收入占比高达40%到70%，是妥妥的现金奶牛，是稳定增长的底盘。这次AI 的升级恰恰瞄准了这些流程的核心环节。自动生成代码、自动测试、自动迁移、自动维护、自动处理企业级任务链。一旦这些能力规模化，意味着过去需要100个工程师干3个月的项目，未来可能只需要10个工程师加一个 AI 干3周。这不是效率提升，这是商业模式的地震。于是投资者开始重新评估印度 IT 的未来现金流，恐慌情绪就迅速蔓延。市场的反应非常直接， Nifty IT 指数一天跌了6%， TCS、Tech Mahindra、HCLTech 等巨头全线中枪，跌幅4%到7%。而且这不是印度独有的现象，全球 IT 股在同一周都出现了同步下跌。大家突然意识到AI 的自动化能力不是未来某一天，而是现在就能动刀子。悲观派的观点也随之涌现，有的认为印度 IT 业中应用服务占比太高， AI 会压缩项目周期，减少人力需求，让传统服务线出现收入通缩。更有预测直接给出了具体数字，未来4年行业收入可能会被 AI 直接消掉9%到12%。这不是增长变慢，是蛋糕变小。对于一个依赖人力规模的行业来说这种冲击是结构性的。不过乐观派也不认同这种悲观情绪。 JP Morgan 认为企业级软件生态极其复杂，不可能因为几个 AI 工具发布就把关键系统一夜替换掉。他们强调企业迁移成本巨大， AI 工具无法立刻替代所有系统。市场情绪是被放大了，悲观派看到的是 AI 抢饭碗，乐观派看到的是 AI 只是新工具。从业务结构来看谁最危险也一目了然。TCS、Tech Mahindra 等的应用服务占比在55%到60%之间， HCLTech 也有约40%，占比越高，暴露度越大，股价跌得越狠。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过去2天这些公司成了重灾区。更深层的问题是，外资其实早就用脚投票了。2025年外资已经卖出了85亿美元的印度 IT 股票，背后原因包括全球科技支出疲软、客户决策变慢、价格压力上升，以及 AI 带来的不确定性不断加剧。这次 Anthropic 的事件只是把原本积累的焦虑一次性引爆。那我们应该怎么看？核心问题不是 AI 会不会替代印度 IT， 而是 AI 会让
传统的依赖人力规模的业务模式越来越难维持。应用服务过去靠的是大量人力、长周期项目和稳定的维护收入，而 AI 的逻辑是自动化、加速、降低人力依赖，这两者天然冲突。但与此同时 ，AI 也会带来新的增长点，比如 AI 集成、AI 迁移、AI 安全、AI 治理以及企业级 AI 部署。真正的问题是，新业务的增长速度能不能赶上旧业务的萎缩速度？这正是市场现在最担心的。要是用一句话总结今天这无聊的故事呢，就是 AI 的崛起不是杀死印度 IT， 而是逼着印度 IT 重新定义自己。市场的恐慌来自不确定性，而不确定性来自商业模式的转折点。未来2年将是印度 IT 行业最关键的窗口期。Anthropic 的 AI 法律工具让欧洲数据巨头股价集体跳水。我们刚说完印度 IT 服务业面临的挑战，无独有偶昨天欧洲的数据巨头们也集体跳水了。引发这场跳水体育运动的原因竟然是 Anthropic 发布了一款面向企业法务部门的 AI 工具。听上去是不是有点夸张一个 AI 插件怎么就能让 Pearson、Rex、Sage、LSEG 这些行业巨头一天之内蒸发掉几十亿市值？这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我用我手里这把从淘宝1块钱买来的螺丝刀，把这条新闻拆给大家看看。先说工具本身 ，Anthropic 推出的这款法务助手，看上去只是一个能做合同审查、DNA 分流、合规流程、法律简报模板化回复的小工具，听起来像是提高效率的小帮手。但问题就在这里，这些功能恰恰是欧洲一大批数据公司、法律软件公司、出版集团的核心业务。他们靠什么赚钱？靠内容、靠数据、靠专业知识、靠流程工具。Anthropic 的 AI 工具第一次让市场意识到，这些专业服务里有相当一部分是可以被自动化的。于是恐慌也开始蔓延。股价的反应非常直接，几乎是一片惨绿。根据 Guardian 的报道， Pearson 等多家数据公司跌幅都在 8% 到 13%， 伦敦证券交易所集团跌 13%， Thomson Reuters 在美股更是跌了 18%。 这不是某家公司受影响，而是整个行业被 AI 集体点名。 AJ Bell 的分析师说， AI 工具至少会压缩这些公司的利润率，最坏情况下甚至可能把他们去中介化，也就是直接绕过他们。这句话一出，市场立刻明白，这不是一个小插件，这是一个行业级的威胁信号。为什么这些公司特别紧张呢？因为他们的商业模式它依赖专业内容加人力流程。像 Thomson Reuters 这样的公司本质上是专业知识的集成商，他们的价值来自大量结构化数据、法律与行业内容、专业工具、工作流系统和订阅模式。Anthropic 的工具第一次展示了 AI 可以直接在这些专业内容上做推理、做总结、做判断、做流程自动化。换句话说， AI 不只是帮你查资料，而是帮你做事，这就触碰到行业的根基了。更糟的是这不是孤立事件，而是趋势正在加速。报道里提到一个非常关键的背景，全球顶级律所 Clifford Chance 已经因为 AI 的使用增加，进而裁掉了伦敦 10% 的业务支持岗位。这说明 AI 对白领岗位的冲击已经从理论变成现实。摩根斯坦利的研究也指出，英国因为 AI 失去的岗位已经多于新增岗位，而且比其他大经济体更严重。再加上调查显示， 27% 的英国员工担心未来5年内因为 AI 失业。这些数据叠加在一起就构成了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 AI 对专业服务的冲击正在全面展开。这次暴跌还有一个隐形受害者，英国知名基金经理 Nick Chan。 高点特别点名他，因为他的投资组合高度集中在 Sage Experian
LSEG 和 REX。结果这4家公司一起大跌，它的基金当天呢又被重锤了一次。更尴尬的是，它的基金已经是英国表现最差的股息基金之一，这次更是雪上加霜。这也说明 AI 的冲击不仅是技术层面的，也是资本层面的。所以说这次事件的核心不是 AI 会不会取代律师，也不是 AI 会不会让出版集团倒闭，真正的核心是 AI 正在侵蚀那些依赖专业内容加人力流程的商业模式。过去这些行业的护城河是数据壁垒、内容壁垒、专业知识壁垒和工作流壁垒，但 AI 的能力正在把这些壁垒变薄。当一个模型可以自动阅读合同、生成法律简报、处理合规流程时，市场自然会重新评估这些公司的未来利润空间，这就是为什么股价会集体跳水的原因。3. Google 从落后者变成 AI 领跑者。Alphabet 的最新财报显示， Gemini 3的推出让 Google 的 AI 业务全面爆发，用户活跃度飙升。Gemini App 的月活跃用户已经达到 7.5 亿， Google Cloud 的营收更是暴涨 48%。 与此同时，公司计划在2026年把资本支出翻倍到1750到1850亿美元，用于 AI 基础设施建设。你看这个1年前还被嘲笑 AI 落后的 Google， 现在突然成了华尔街眼中的 AI 领跑者。就在去年，市场还在说 Google 被 OpenAI 打得措手不及，而现在情绪来了一个180度大转弯， Google 不但追上了，还开始反超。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资本市场的态度会突然逆转？ Google 的 AI 战略踩中了什么节奏？而 OpenAI、微软、Oracle 又为什么突然成了压力最大的一群？故事的转折点就是 Google 发布 Gemini 3。 根据报道， Gemini 3的表现让用户和开发者都眼前一亮，它不再是那个追赶者，而是第一次让市场觉得 Google 的 AI 终于有了真正的产品力。更关键的是，这次 Google 的态度也变了。在财报电话会上， Alphabet 管理层罕见地表现出一种我们稳了的自信。他们没有点名 OpenAI， 但每一句话都在暗示我们过去2年在 AI 上的投入已经开始在整个公司范围内带来回报。这句话非常关键，因为过去1年Google 的 AI 故事一直被质疑，你们砸了那么多钱到底赚到钱了吗？现在 Google 终于给出了明确答案， AI 不再是成本，而是增长引擎。 Gemini 3的 Gemini App 的月活跃用户达到 7.5 亿，比上一季度又多了1亿。虽然仍然落后于 ChatGPT 的8亿周活用户，但增长速度非常惊人。更重要的是， Gemini 3的推出让用户的使用时长和使用深度都显著提升，意味着 Google 终于找到了 AI 产品的抓手。不过真正让华尔街放心的不是消费者端，而是企业端。 Google 透露，企业版 Gemini 已经有800万付费许可证，这才是大生意。因为企业付费意味着稳定收入、长期合同和高毛利。更进一步Gemini 3已经整合进 Google 搜索的 AI Mode， 这意味着搜索广告的商业模式也开始被 AI 重塑。换句话说， Google 的 AI 不再是一个产品，而是一个全站生态。当然， Google 的资本开支也吓了投资者一跳。公司预计2026年的资本支出将达到1750到1850亿美元。这个数字大到让投资者在财报发布后直接把股价砸了 6%。 但随后 Google Cloud 的表现又把市场拉了回来，季度收入增长 48%， 远超预期。这说明 Google 的 AI 投入不是烧钱，而是投资回报周期提前兑现。于是市场情绪从吓坏了就变成放心了。这也印证了华尔街最近对科技公司的态度，你可以继续疯狂砸钱做 AI， 但必须证明这些钱能赚回来。而 Google 做到了。更微妙的是，
Google 的逆袭恰好踩在 OpenAI 的融资焦虑上。报道提到一个非常关键的背景 ，OpenAI 仍然在亏损，却签下了大量数十亿美元级别的合同，这让投资者开始担心，你未来能不能继续融资，你能不能撑住这些合同，你会不会拖累你的合作伙伴。于是市场开始重新评估与 OpenAI 深度绑定的公司。Oracle 自去年10月以来跌了 49%， 微软跌了 20%，Alphabet 就涨了 36%。这就是资本市场的残酷逻辑。当一个生态出现融资风险，整个链条都会被重新定价。而 Google 恰好在这个时间点展示了我们不缺钱，我们能赚钱，我们能自我造血。于是市场的偏好开始转向 Google。Google 的真正底牌是现金储备、大客户和基础设施能力。最近 Google 拿下了 Meta 和 Apple 两个关键合作伙伴，这两家全球顶级科技公司选择 Google 的 AI 基础设施，等于给 Google 的技术实力盖了章。对投资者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强的信号。Google 的 AI 能力不仅能自用，还能卖给同行。而且 Google 的现金储备深厚，不需要像 OpenAI 那样依赖外部融资，这让市场觉得 Google 的 AI 战略更稳、更可持续。稍微总结一下呢，就是 Google 能从落后者变成领跑者，靠的是3个关键因素。产品力终于站住了。Gemini 3让 Google 在用户体验上不再落后， AI 开始带来真实收入，搜索、云和企业服务全面受益。市场情绪发生结构性转变， OpenAI 的融资压力让 Google 显得更稳、更可靠。这3点叠加构成了 Google 的反超时刻。这件事对整个 AI 行业的意义也非常深远。AI 行业正在进入商业化验证期，光有模型不够，必须能赚钱。资本开始偏好能自我造血的大公司，像 Google、NVIDIA、Apple 这种现金流巨头会更受欢迎。而 OpenAI 的压力会越来越大，它必须证明自己的商业模式能撑住它的融资规模。4. 台积电计划在日本工厂量产3纳米芯片。2月5日，台积电首席执行官魏哲嘉在东京证实，公司计划在日本南部熊本县的第2座晶圆厂量产3纳米先进制程芯片。此举标志日本将首次具备3纳米半导体的本土制造能力，也意味着台积电对其原定在日本的产能布局进行重大调整。要知道，生产一块3纳米芯片比普通的智能手机芯片成本要高出3倍以上，而且技术难度极大。目前全球能稳定量产3纳米的只有台积电和三星2家，英特尔至今还在追赶中。据媒体早前报道，该项目总投资规模预计达170亿美元，远高于最初规划的122亿美元。台积电原计划在熊本第2工厂生产6至12纳米芯片，主要面向日本国内汽车与工业客户。但随着人工智能 AI 芯片需求激增，公司决定将该厂升级为先进逻辑制程生产基地，以满足全球对高性能计算芯片的迫切需求。台积电在日本的首座晶圆厂已于2024年底在熊本投产，采用282纳米及1612纳米工艺，主要为索尼等本地客户生产图像传感器等产品。尽管初期运营良率表现良好，但受汽车芯片需求疲软影响，产能利用率一度承压。然而 AI 浪潮的爆发彻底改变了市场格局。作为英伟达、AMD 等 AI 芯片巨头的核心代工伙伴，台积电当前最先进制程的3纳米及其更先进制程产能几乎都全部集中于中国台湾地区。面对全球客户对 AI 加速器、数据中心处理器的强劲订单，台积电正加速推进海外先进制程布局。
除日本外，台积电在美国亚利桑那州的第二座晶圆厂也计划于2027年导入3纳米工艺，整体在美投资规模预计达1650亿美元，目标是将约30%的先进芯片产能转移至美国。台积电此次工艺升级获得日本政府高度关注。此前，日本政府已批准向熊本第二工厂提供最高7320亿日元，约合48亿美元的补贴，用于支持其初期建设。鉴于工艺升级带来的更高技术门槛与资本支出，日本政府正考虑追加财政支持。而目前已经有50多家配套企业宣布要跟着台积电扎根熊本。日本经济产业省将半导体视为国家战略物资，并积极推动本土制造能力重建。在台积电之外，日本本土企业 Rapidus 也正在北海道千岁市建设先进制程产线，目标是从2027财年起量产2纳米芯片。值得注意的是，日本政府认为 Rapidus 与台积电的业务定位存在差异，前者聚焦于未来2纳米及以下技术的研发与小批量生产，后者则以大规模商业化3纳米制造为主，两者应用场景不同，暂不构成直接竞争。3纳米制程是当前全球最先进的量产工艺之一，具备更高晶体管密度、更低功耗与更强性能，广泛应用于 AI 训练芯片、高性能服务器 CPU、自动驾驶计算平台及高端移动处理器。此前，日本虽在材料、设备和部分芯片设计领域具有优势，但在先进逻辑芯片制造环节长期缺位。台积电熊本3纳米工厂的落地，将使日本首次跻身全球高端半导体制造版图。魏之家表示我们相信这座晶圆厂将进一步推动当地经济增长，最重要的是为日本的人工智能产业筑牢发展根基。他还透露，台积电正与日本客户及合作伙伴就 AI 产业链多个关键环节展开深入磋商。根据台积电1月财报会议披露的信息，熊本第二工厂已于2025年10月正式动工，具体投产时程与产能爬坡节奏将根据客户需求与市场行情动态调整。考虑到3纳米设备交付周期较长，业界普遍预计该厂最早将于2028年前后实现量产。我看这个新闻最直接的反应就是台积电在布局如何降低地缘政治角力带来的潜在风险。最近几年，全球半导体的地缘风险越来越高，台积电在台湾、美国都有工厂，再加上日本熊本，相当于打造了三足鼎立的格局，就算其中一个地区出问题，也不会影响全局。而且日本有索尼、丰田这些大客户，台积电把3纳米产能放在熊本，能直接近距离对接客户，节省运输成本，对日本和台积电来讲都是双赢。但要是非得向正经媒体一脸严肃假装高大上的评价呢，就是说台积电将熊本2厂升级至3纳米并追加投资170亿美元，是全球半导体版图深度重塑的又一重要信号。这一布局不仅体现了先进制造能力向多元多中心扩散的时代趋势，也反映出人工智能驱动的新一轮科技革命中，各国围绕算力基础设施展开的战略竞争日益激烈。可以说，这一项目的落地不仅关乎企业自身的战略选择，更折射出国际科技合作与竞争交织的大格局，具有超越商业层面的深远意义。哎呦喂，说的我自己都快要吐了。咱们不适合玩这种风格呸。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光头熊猫科技圈新闻播报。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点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见。